没有炒到拉面，好，然后还有这个那个紫菜汤包的一个部分。小组周六再度更新日本食品标志茶盒专案的结果，新增玉毛屋企业所进口的樱井味噌拉面、樱井酱油拉面、海藻七草汤三样产品，其中两项碗装泡面的汤包是来自日本河灾区的群马县，海藻七草汤的海藻包则是来自日本河灾区千叶县。截至周六为止，食药署共查获39项违规产品，其中26项产品受辐射检验都是没有检出，13项还在送验中。违规的产品主要是以纳豆为主。目前这些违规的产品呢，已经下架了，所以市面上民众不会买得到。产地申报不实的这些输入业者呢，我们会依违反食安法裁处3到300万元的罚款。另外，有民众会从日本带食品回台湾，在网络上进行贩卖。食药署目前每天派人在各网站进行监测，并呼吁民众想在网络上贩售日本进口食品，就得留意相关的规定。你就必须经过我们边境食药署边境输入食品查验的一个程序，查验符合规定，我们会发给你输入许可通知，那你这样才能贩卖。如果没有依规定申报，自行在网络上贩售，我们会裁处这些卖家每一项产品的话，就是3到300万元的一个罚款。宋若昕台报导。